Hello，大家好，我们今天要讲那些关于打呼不能轻忽的事情。这个主题其实蛮重要的，很多人千万不要以为就是说啊，我跟另一半一起睡觉，然后怕打呼会造成什么吵架啊、离婚啊等等的话，当然这个也是其中一个点啊，就是很多人其实。以前好像蛮常听到有人离婚，就是因为先生太会打呼了。所以如果把这个问题解决的话，应该婚姻也会变得非常美满。但其实不止这个，因为其实打呼，它其实可以衍生出蛮多的疾病，可以这么说吗？也可以说中风、三高，或是一些心脏类的疾病，打呼可以说是这一些疾病的高危险区，它们之间是有一个相关性，所以我们常常会跟同学说，为什么我们要写很多症状的成因，或是说我们会写一些很小的症状。说实在话，打呼这种症状很少人会真的去因为打呼去就医，老实说这很少。那更不要说是因为打呼去看中医，真的很少。但是为什么还是会要特别提醒，或者我们常常要写文去提醒？就是因为这些小症状好像看似没有怎么样，不太影响你的生活，尤其是如果你一个人睡的话，根本不影响你的生活。但是其实它是一个计时炸弹，就是说它其实对你的身体，应该说你的身体已经出现某种讯息，告诉你说，你现在在打呼了，你的身体其实有某一些问题出现的。然后如果可以的话，请你多加注意一下你的身体。那所以我们等一下会分析一下打呼它到底。是身体出现什么样的问题造成打呼？当然就是说，我们知道成因的话，我们才能讲到说，那我现在有打呼的话，我接下来可以从什么样的方向去着手？因为你要先知道成因，你就可以就这个成因去解决它的根本问题嘛，哈。好，我们好像很久以前其实有写过打呼这件事，我想问一下你们的。家人朋友里面有人打呼吗？男生打呼的几率好像会比较高一点，其实女性也会啦，但是相对来说比较没有那么的明显。那当然，其实它是有原因的，在古中医里面，它确实是有一些特定的体质，然后再加上男性的话，它是容易会呈现在一些心胸方面的、心肺方面的问题。女性的话，其实也会有打呼的问题，但是通常不会呈现在心肺，所以它的表现不会在打呼而已。丽君讲到一个很重要，也有可能呼吸中止。我必须讲一下，以前真的大师在我还没有给他体质方之前，其他问题非常的多，其中一个就是打呼。我跟他一起睡觉的时候，我真的觉得很可怕，因为我好几次会听到他打呼就算哦，他还会突然打呼之后突然没有声音。完全没有声音，然后我想说这个人是有在呼吸吗？后来发现他好像没有呼吸，然后他自己突然会挣扎一下，然后就会没声音，然后然后就突然又可以呼吸，所以其实它是有危险性的，有所谓的这个呼吸中止，基本上它的前兆也是打呼，所以千万不要忽略打呼这件事情。那我们来讲一下，这可能会比较清楚。好，这里是一个组织，那舌头也是一个组织，所以它没有颜色的地方呢，没有颜色的地方，这个是我们吃东西的管道，进到喉咙里面。我画一个红色好了哈。好，所以吃东西可以从这个舌头上方这样子下去嘛，哈。那呼吸的话，这个是鼻子，然后画一个鼻孔。好，鼻孔呢就可以把吸气进来这样子。好，所以我们看到有两个管道，你要么就从鼻子吸气进来，你要么就是从嘴巴吸气进来也可以。好，现在呢为什么会打呼呢？在西医的说法是这样子因为我们在躺平的时候呢，这个软腭大概在这个位置，跟这个叫悬雍垂的这个地方，还有舌头，它现在呢。原本是有空气的，你会看到这边是两个红色。那但是呢，因为它整个软腭跟悬中垂下来，所以它压到你的气管的另一端，就是气管是这样子嘛，哈。气管原本是这样子的，那因为这个垂下来呢，它就把这边给闭锁起来了，然后舌头也往下垂，
好，所以它这边呢也闭锁起来，所以很麻烦，就是我从鼻子吸气进来，结果因为它的软腭跟悬雍垂下来，堵塞住它的这个呼吸道，所以它鼻子没有办法呼吸。然后这个舌头的部分，如果舌头也很垂下来，因为躺平，所以垂下来的话，那他要用嘴巴呼吸，可能也会显得比较困难一点。那当然就是说，这个是完全堵塞的状况，那就是所谓的呼吸中止，或是真的会有生命危险。那比较轻微就是打呼，它还是垂下来，但是还有一个小小的缝隙。那个小小的缝隙，因为跟这个跟吸气的时候空气的相挤之下，就会出现打呼的声音哦。那如果我们去从古中医去看呢，这个其实没有那么难理解。你可以这样想象，为什么有的人他躺平的时候会垂下来，为什么有的人没有？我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各位应该都有吃过煎炸烤的东西，或是最近我们中秋节大家应该都有吃烤肉吧，对不对？比如说我吃了烤肉，或是我吃了什么，像我就很喜欢吃麦当劳的薯饼早餐。如果你吃了很多，或是那一段时间常常吃到一些煎炸或是麻辣锅，又是辣的或是烤的东西，吃完之后呢，很多人很容易会有所谓的上火。那上火其中一种表现，它就是牙龈肿。所以很多人的上火，他可能会在刷牙的时候觉得，会容易有出血的问题啊，就是可能再严重一点就是牙周病嘛哈。那刷牙出血其实就代表牙龈肿起来。那你可以想象，其实我们真的有煎炸辣烤那种热的偏性，其实不是只有口腔或是牙龈会肿起来，它基本上是代表着说，我只要吃一些偏性比较温燥一点，或者是让人热起来的话，我会让我整个口腔里面都肿起来。所以我问各位哦，这个时候如果我今天吃了一些煎炸辣烤，然后我现在在上火了，那你应该就可以想象，这个人他的舌头是不是也会肿起来？所以当它肿起来的时候，它是比较大的，比较大的时候，它躺平的时候，它就容易会往下压到气管，所以会造成它的这个呼吸的状况会比较难呼吸、打呼或是呼吸中止等等。那当然，其实它不是只有舌头，因为那个上火的地方，我们说它的这个牙龈肿的问题，其实你可以把它想象成里面的血管很充血。比一个正常人，他可能是10个单位的血，那它里面可能呈现是12或是15个单位的血，所以因为它的血很充盈，所以它很容易会肿起来。那当然你一刷它，因为血太多，所以一刷它可能就容易有出血的问题。然后你要知道哦，它不会自己去选位置，没有那么聪明的没有说什么我只肿牙龈，然后我口腔不肿，或者我只肿舌头，然后其他地方不肿，不会，因为其实古中医来看的话，你会发现，所谓的这个热的性，它本身都是往上走，所以很简单，就是一般的物理学大家都知道，热本身热空气也是往上走，所以你身体里面的热也会往上走，热往上走，它的就会带着气跟血往上走。那这个气血它往上走也会产生热，所以它们之间可以说是一种相辅相成的一个关系。所以当我们吃了所谓的煎炸辣烤，然后我现在牙龈肿，你大概可以想象，你们也可以观察一下哦。比如说我本来就会打呼，那如果我吃煎炸辣烤比较明显，然后我那一阵子刷牙容易出血的话，打呼的状况也会比较明显啊，所以这个你们也可以观察一下。所以其实其中一个很常见的原因会跟你的消化系统有关系。那这个消化系统当然不只是吃一些煎炸辣烤等等的东西，其实我们以前也常写文关于一些温性一点的东西，比如说像葱姜蒜，如果吃太多的话。或是说它是长期的一直在吃的话，其实也会容易有这种
让消化系统比较不好而产生热。那在古中医里面，这个叫做阳明病，就是说消化系统它只要有堵塞，它本身就容易产生热，而这个热它就往上走，走到哪里？走到口腔这个地方，因为这个附近刚好有这个阳明胃经跟阳明大肠经，所以你只要消化系统有热，它刚好就是牙龈的上下的这一带，就是这个经络。那所以只要这个经络里面有热，热的性又往上走，它就会随着这个经络往上走到最高的地方，刚好就是牙龈啊、鼻子这一带这样子哈。所以牙龈、鼻子这一带呢，可能就会产生充血的现象，而让它变得比较肿大一点。当它肿大，躺平的时候，它就会往下垂，压迫到气管，那你呼吸就会不顺畅哈。所以这个是其中一个。另外一个呢，是跟这个心脏力量不足有关系。这个其实也讲到说，为什么我们刚刚一开始的时候就有提醒各位，你会发现打呼，现在研究确实是这么说的，打呼它未来是很容易衍生成中风、心脏病或是高血压等等的问题。那其实是因为我们的身体通常这一些病症，然后打呼也好，心脏问题也好，中风也好，它都跟心脏力量不足有关系。为什么呢？如果我常常看我们的文，应该也知道，心脏力量不足的话，在古中医的原文，它已经很清楚的告诉我们，它有一个症状叫做上冲。也就是说，如果我心脏的力量不够，那我是没有办法一下挤压就把所有气血挤压到脚的末端再回来，因为我力量不够，所以我可能10个单位的气血，我只能挤压某一个比如说我只能挤压5个单位下去再回来，那就会有另外5个单位在上面心脏附近是动不了，因为你的心脏力量就是不够，所以它处理不了，所以它会在心脏附近。一般来说我们会叫做上阳分的地方，也就是横膈膜以上，它都会呈现比较容易有充血的现象。所以当心脏力量不足的时候，它没有办法把一些气血往下走，也会有比较多的气血在上半身的位置。如果再加上你又有消化系统的问题，它就会带到鼻子跟口腔这个位置，就会产生所谓的打呼的问题。好，所以呢，其实另外一个要注意到就是说，如果我们在看这个患者他要来治疗打呼的话，第一个要先检查他是不是有消化系统的问题。那这个消化系统问题呢，讲白一点就是偏，你只要是腹部的检查有堵塞，不是说宿便就是消化系统。才是有问题哦。其实很多人他是腹泻倾向，比如说有很多人他是一天可能大便3到4次。就是好像大便很多次，然后也有一些人很自豪于说，我每吃一个东西我都会去排便，我非常的健康。我跟各位说，大部分他肚子里面都是有堵东西的，只是说很多那种人他堵的不是宿便为主，他堵的可能是气，就是所谓的脏气，或者是他堵一些水在里面。腹泻倾向的人特别容易会看到堵水在里面，不然怎么会腹泻？你可以想象那个腹泻是怎么拉的时候会拉的比较不是那么的成型，会混一些水在里面。可是消化系统它本身应该是不会有多余的水，所以当你有偏腹泻倾向，你的排便状况是有水或是偏水液一点的话，这就代表说你的消化系统是有异常的，有多余的水，你还是停留在消化系统，没有把这个水带回去水道系统的部分。所以其实不要以为我排便好不好就是看我有没有一天多次排便，不是这样子。这个到底消化系统好不好这件事情，通常我们的医师学生我都教他们一定要做腹部的检查。腹部的检查就是我们会去压他的肚子，看看他肚子里面有没有气，有没有水，因为水的声音是不一样的，然后还有气的声音也会不一样，还有它的触感也会不一样。所以这个当然就是说我们有办这个研讨会嘛，是专门教古中医的一些检查的方式，还有古中医的一些处方哈。那这个部分我们会在研讨会上面再详细的说明，但是至少一定要有一个概念，就是排便好不好这件事情，不是依照排便的次数去决定的。
它最准确的方法是检查肚子里面有没有气、水或是宿便的停滞。因为我们真的看很多，尤其男性很多都是偏腹泻倾向的，也就是说他排便状况都会偏一天多次。然后我以前也有朋友，当然他有点不幸，他后来走了哈。那我印象深刻就是我说他那时候好像有跟我聊到什么，我说你排便有问题，然后他就当然也不是一个很相信中医的人哈，所以他说我没有问题啊，我吃一餐就会去排便一次，我排便很好。我说不是你们以为的那个排便很好，但是你可以从外观看到他肚子很大。通常那种光是肚子很大，它里面就有堵东西了啦，不管是堵水还是气。那所以有时候你说我们是不是真的要去检查？有时候用看了就知道那个肚子太大了，它一定是有堵东西在里面，你一定得处理。那当然我那时候就觉得他好像也不是很相信，我也不想跟他吵，所以他就觉得自己我很好就随便。但是真的还蛮不幸的，过了大概没多久，我没记错，就是他跟我讲就是我们有一点小 argue 的时候，大概3个月后，然后他人就走了。然后确实，我那时候其实是要跟他讲说，你心脏有问题，你要注意你排便的状况。我说你排便的状况不好。那他后来走的时候也是那种心肌梗塞，然后而走掉的，所以也是心脏问题。所以这个也是特别要再强调。提醒各位，就是说不要太容易觉得我很好，因为很多人是没有受过训练的。那当然，很多上过研讨会应该知道我所谓的受过训练是什么意思。专业的训练下，它的检查方式绝对不是主观的方式去做检查，它是用一个比较客观，你跟我都可以看得到的一个标准去做检查，才能说这个人是不是一个正常的状态。所以当你有打呼，第一个你可以看看你的消化系统是不是有问题。那当然这个消化系统是不是有问题这件事情，最好是要么你就是上我们的研讨会，要么就是去找上过研讨会的医师同学去检查，会比较准确。第二个就是我们刚刚提到这些肿起来的话，它会跟气血太多有关系，那它才会肿起来。那另外一个常见的就是心脏力量的问题啦，心脏力量不够的时候，它的气血是没有办法导到下半身，所以它会有很多的气血在上半身，那会造成说上面这边比较肿大一点。那当然就是说临床上看，打呼这件事情大部分是心脏力量不足，再加上消化系统的问题。通常如果只有心脏力量不足，不至于会有很严重的打呼，大部分都是消化系统，就2个问题加在一起比较会。因为你光是看我们刚刚提到的阳明的热很重要，因为这个消化系统它只要有热的话，它只要堵住就会生热，那它的气血。这个热就会带着气血，随着它的经络往上走，刚好经络就会走到牙龈的上下跟鼻子这一带，都是所谓的阳明经，就是消化系统的热都会在这边，所以它的气血就会在鼻子、口腔这一带。那血很多在这一带的话，是不是就肿起来？所以各位要特别注意，如果你有打呼的问题，千万要注意，就是说，先看饮食的部分有没有问题，然后再来就是说，通常都会有心脏力量不足。那原文里面怎么看心脏力量不足？最主要是几个症状，各位也要多加检查一下：怕风、怕冷、怕热容易出汗。我先说怕冷跟怕热不是2择1的哦，是可以同时存在的。比如说夏天又会怕热容易出汗，冬天又会怕冷，或是同时就是说热也怕热，冷也怕冷，或是择一都可以哈。基本上它代表的是你的身体表层的这个体温的调节不够好，就是你没有办法因为外面冷而你很快的调节去适应外在的环境。这个其实跟表层这个免疫力比较差是有关系的，但是这个部分是心脏力量去管的一个部分。所以当我们看到一个人怕冷、怕热、容易出汗、怕风这一些都代表着你的心脏力量是有问题的。还有一个就是说四肢肌肉或是关节容易酸痛或是容易无力等等的，这一些都是心脏力量不足的症状。还有像心悸、呼吸比较短促一点，还有这个胸闷这一些都是心脏力量不足的症状。还有一个叫上冲，一般来说上冲可能
你们一般人比较听不懂。那比较白话的说法叫做烘热感吧，或是那种发脾气的时候，一个热上来，那个就是上冲哈。所以如果有这些症状，你就要注意，你可能已经有心脏力量不足的问题。那当然就是说，如果你又有打呼的话，很有可能是心脏力量不足的问题。那你要去解决它也很简单。一般来说，我们医师会去解决的，就是说我检查这个人有心脏力量不足，比如说他有心悸、有胸闷、会怕风、会怕冷，我觉得他有心脏力量的问题。再加上蛮多人心脏力量不足会有一些什么心血管问题跟高血压等等的。如果他有这一些，那就更好，因为你就是处理心脏力量不足，这一些会全部一起好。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在检查他消化系统部分。所以我们如果处理看他消化系统有问题跟心脏力量不足，那我们就两个部分同时处理，他这边就不会肿起来，他打呼就会好很多。那这个部分当然很多。我一定要讲一下大师这个见证者，因为我是最大受惠者。就是他晚上打呼，以前真的很可怕，因为他以前常会突然好像快窒息这样子，然后我都在想说，到底要不要叫醒他？因为他明明在打呼，对不对？然后就突然没有声音，然后我想说，那现在是怎么样？到底要不要叫他？但现在的状况就好很多了哈。有一些是比如说。人太累的时候，为什么人太累的时候也会容易打呼？因为人一虚的时候，首先会伤到就是心脏力量不足，所以心脏力量不足的话，它就更容易上冲。所以休息够也是很重要啦哈，然后再来就是消化系统也要多加注意。那所以他现在很少打呼除非对啦，因为他也没有很忌口，除非很不忌口跟人很累的时候吧。但至少已经没有那种好像随时。呼吸中止，然后我不知道要不要叫他那种状况，现在就是完全没有了这样子哈。所以各位可以稍微学习一下，然后如果你身边有家人朋友这样子的问题的话，也可以问问看他有没有刷牙出血，或是容易牙龈肿，或是有的人是牙周病等等的。如果你发现他有这些问题，看是不是你可以找上过我们研讨会的医师同学去就医，或是说如果你真的对古中医非常有兴趣的话，你想要自学，那我们就有研讨会。那现在是线上课，疫情的关系是线上课，你也可以报名线上课或是研讨会去进一步去学习。因为研讨会的部分我们不是只有教原理的部分啦，我们教到专业医师，因为主要是专业医师来上为主的，那所以里面会讲到一些处理，用什么处方处理啊等等，都是依照原文去教各位这样子哈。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各位也可以报名研讨会，可以私讯助理。好，最后呢，我们看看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老公打呼的晚上我就好可怜。好，你先把自己身体调好之后，你看要不要就应该要帮他开始处理一下，因为其实如果你真的打呼好了之后，其实不是只有打呼好，你的那些什么高血压的啦、低血，像大师是低血压，还有他以前有骨质疏松嘛，还有他以前有心肌梗塞的问题，这一些就全部一起好，因为这一些都会跟心脏力量不足有关系，所以我常会教同学就是说，我们去处理问题，不要一个一个病去看，我们把根本的问题抓到处理掉之后，它衍生的这一些疾病其实都会一起好。所以有时候我觉得用古中医的方式治病还蛮划算的，因为你就是什么都一起好了。好，我是过敏鼻塞，吸不到空气，半夜不自觉用嘴巴呼吸。这边补充一个，其实刚刚我们只有讲到偏心脏力量不足，还有消化系统的阳明热，其实还有另外一个谢谢同学提醒我，就是说有的人他是鼻子过敏、鼻塞，很多那种本身就会鼻塞的话，其实是因为他的呼吸道里面本身就有痰，呼吸道到鼻腔这一边本来就有痰。比如说我的呼吸道本来是这么粗的，但是如果有痰的话，因为它会粘着在呼吸道的两侧，所以它会变成比较窄。如果你比较窄，再加上有我刚刚说的那一些肿胀啊等等，那个就很危险哈。所以有另外一个切入点，有一些人他打呼，不是只有我们刚刚说心脏力量不足跟消化系统的问题。有一种是跟它的痰有关系，那当然痰有关系的话呢，这个又讲的比较专业，我们以前常写文或是有一些跟我比较久的学生应该都知道，讲到痰的部分，其实在古中医的金匮要略里面，它
大概会以2个部分去做区分。那痰的部分有2种可能，一个是津液水分太少，跟一个是津液水分非常不足。但不管是哪一个，他讲的都是偏水道系统的异常。什么叫水道系统？就是我们常讲，水道系统就是人体处理水跟气的一个大系统。那这个系统如果出现异常，你就可以想象，它气的部分、呼吸的部分会不顺畅，因为吸进来就是进入水道系统处理，处理完之后把不要的吐气出去。那这个系统另外一个是处理水，就是喝水进来。然后不要的部分处理一下哈，不要的部分就是从汗或是小便出去。所以如果今天你的水道系统产生异常的话，它通常就只有2种表现。因为正常是什么？正常是说我水道系统我水喝进来，我就把需要的水分配到全身，而且是分配的刚刚好，不会多也不会少，然后不需要的再排出去，这个叫正常。不正常的水道系统，也就是说它的水进来，结果没有分配好，可能水太多，某一个部位水又太少，这个我们就会说它的水道系统是有异常的。所以回到我们刚刚说痰的问题，其实有2个部分。如果真的要说，其实我们会看它是津液水分太多的，也会造成痰；津液水分太少的也会造成痰。但为什么要分这2个？应该是说在治标上这2个有差别。但是在治本上，治根本的问题来说没有差别，因为根本的问题还是在水道系统的异常。所以如果说它今天是因为痰的问题造成，它又是一个慢性的问题。一般来说，慢性的问题我们比较会从根本去做处理。但如果它今天是痰很多，然后它是一个比较急性的问题，比如说它现在可能真的气喘发气喘，或者是说他现在真的咳嗽肺炎很严重的话，我们通常会先治标。那在治标的时候呢，可能就要辨别一下说它是哪一种，就是说它是津液水分太多的痰呢，如果津液水分太多的痰，我们可能要用一些去水的方法。那还是它是津液水分太少的痰。那如果津液水分太少的痰，我们应该要去处理的是怎么样让它的水分回来，或是说我们先看怎么样把这个痰去掉，因为很多时候津液水分太少的这种痰会跟消化系统有关系，跟热有关系。因为只要一热的话，水分会蒸发比较多，所以身体的水分津液就会相对比较少一点。所以这个会讲的比较专业，这个就是我们研讨会会教到的部分。但是如果今天是慢性的问题，比如说像有同学说他是鼻子过敏，如果他是从小到大都是这样子的话，那它的处理方式就可以比较偏向从根本的部分，也就是水道系统的这个系统异常去着手处理的话，让它痰好了。然后他鼻子不塞的话，他就比较能呼吸的状况会比较好一点哈。所以这个也是其中一个没有错哈。谢谢提醒我刚刚都忘记讲了。高血压也是心脏力量不足引起吗？高血压可以这么说，应该这样说。高血压还是要看状况，大部分是有心脏力量不足的问题，因为在古中医的《伤寒论》里面，其实他把人体的疾病都从轻到重都已经写得很清楚，它是有一个既定的流程，它的病就是永远每个人都是这样子走的。那在第一个 stage 的时候呢，都是先心脏力量不足，才会开始有其他更严重的病。但是为什么我会这样说？就是说高血压的前期会跟心脏力量不足有关系，但是低血压也是，应该说血压的异常都会从心脏力量不足开始衍生出血压的高或是低。那但是高血压有一些严重的时候，就不是只有心脏力量不足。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你不能只看说，这个就是心脏力量不足，说我只处理心脏力量不足不行，因为它很有可能有其他的问题，你要一起处理。那当然这个比较专业，就是说在临床上我们会看一下这个患者的紧急程度，还有就是说，就是也是一个标本缓急的一个治疗方式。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可能会在研讨会教的比较多一点，研讨会教的很详细啦，包含用药啊、辩证啊等等的。然后记得是血压的异常，不是只有高血压哦，低血压也是可以跟心脏力量不足有关系的。水道系统异常是用哪类处方？哇，非常多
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因为《伤寒论》跟《金匮要论》的处方有近200个，那处理水道系统的处方应该有50几个，所以我很难说是哪一类。那这个真的很专业，这个真的要研讨会的时候，我们研讨会长期的研讨会，原文一个一个去讲，然后还要把原文归纳分类，让各位很好学习的方式下，也要学可能要学1年哦。我们长期班就上了1年的课，所以这个真是一个大题目。好。所以我比较建议就是说，如果你有这些问题，然后非常有兴趣啦，可以报名研讨会去学习。那当然我们研讨会也有分等级，就是我们有一个密集的研讨会，基本上是给零基础的人去学习的，主要是从根本的部分去做处理，所以它相对来说没有那么难。那我们也是特别设计的比较简单一点，然后常用的处方，让各位是学习之后收获比较多，也对自己比较有帮助。那另外一个是长期研讨会的部分，就真的很专业。那所以如果说你真的很有兴趣，你可以先报密集研讨会。但如果你觉得还好，你只是因为有这一些疾病的一些或是病症的一些症状来说，你就找我们医师同学上过研讨会，有几个学生我是会特别去 train 他们的，那他们也跟我比较久，有问题也会找我讨论，你可以找他们去就医也 OK。因为我觉得如果只是为了自己病症没有多大的兴趣的话，你原理大概知道就可以了，那深入的部分真的有点难。那找医师处理比较快了，就像我最近我都会分享那个投资的部分，对不对？我的概念是这样子，我已经没有空去学什么股票投资，所以我钱全部都给大师。那我的概念就是我把东西交给专业的人，如果你没兴趣，就找专业的人，他就会帮你赚钱。好了，那今天我们就先到这边了哈。如果有问题的话，还是可以留言，然后我们每个礼拜一晚上9点半，然后会来直播讲不同的病症。如果各位有想听的主题，也可以留言跟我们说。那我们下礼拜再见，拜拜。